所以，我们当过正主，就感谢主的敬。是，谢谢我们所有金哥一代，还有立国一代所有的长辈朋友，然后为我们的铺了一个很好的一层，好不好？接下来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第二位特别嘉宾收台。我们掌声欢迎大马创业红星，那我们掌声欢迎王嘉文的第一首歌曲，他说《爱你们一万年》。Yes，我们马来西亚来掌声欢迎特别嘉宾，马来西亚的这位歌后。 我爱你，我心里属于你，今生今世不离，在我心中再没有谁代替你的地位。我爱你，被你付出真意，不会。
今天晚上在这个现场先来个最简单的自我介绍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槟城，也是吉隆坡南方唱片公司的黄嘉文。那今天晚上非常的开心，也非常荣幸的，是我嘉文第一次来到我们洛漾大不公这里呢，和您大家见面，唱歌给大家听。要再一次的感谢我们立新宇的制作的安排，让我呢能够来到这里和您大家见面，唱歌给大家听。 今天晚上除了有我嘉文为你们大家安排准备的歌曲之外，那我们的理事朋友们都有收到一些点歌、一些点唱，我今天晚上都尽我的力量为你们大家安排、为你们大家呈现，好不好？那经过了第一首华语歌曲之后呢，我知道我们新加坡的朋友们都非常喜欢听。 福建歌，所以呢，要把接下来的这一首歌，也是来自我们理事大哥的点唱，送给大家一首《杜迪美》，一生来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没有用到掌声嘞，来，大家来掌声好不好？好，谢谢，掌声来好。OK，好。 那当然，今天晚上呢，我们的理事朋友都有点了一些歌曲，我嘉文都会尽我的力量为你们大家安排，为你们大家呈现。也谢谢我们今天晚上每一位的大哥大姐们、帅哥美女们，感谢大家的捧场，感谢大家的到来，感谢大家给我们洛漾大不公、我们的庆中秋之夜鼎力的支持。 把接下来的这一首歌送上给你们大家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首《Do你呢》，一心送给大家。大哥好，谢谢你。 Thank you.
声，金明在鼓，拢会一面人的大听，互你人大家拢的兄啊、翁啊，哇啦！送给我们李氏大哥们、大姐们，您的点唱歌里的一些，希望呢大家都会喜欢。那今天晚上呢，当然来到我们洛阳大破宫庆中秋歌坛欢乐夜，少不了要为大家安排有关于这个月亮的歌曲。那今天晚上呢，嘉文为你们大家准备了这一首歌，要特别的带给我们现场亲爱的朋友们。一起来欣赏这首歌曲，叫做《想你的时候问月亮怎么家》。See you.
心上边，我在可可托海等你。
Hey!
我们的历史，我觉得制作了陈志伟呢，都会呢哈、哦，我自的一些呢优秀的一些歌手。坦白讲，我刚才在台下听他的歌，真的非常的棒，真的非常棒，很棒棒啊！第一次司仪还要做直播，哎，来大家 hello 一下 ，hello， 我们的洛阳大本公公演唱啊，棒棒棒！这个直播是马来西亚的，他这个他的平台，你好，哎，嘉文已经在新加坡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哎，哇，嘉文，扇子送给他们，好不好？很贴心，你要记得哦，记得王嘉文，下次来看歌台，哎，来了两个了哈，有谢有谢，送了一支真的不真心的哈，真的，要记得王嘉文，多多支持他。啊，凡是有拿到扇子的话，请到左边去啊，然后呢，一人要还20块。喂，没有啦，你背了哈啦，没了，哎，谢谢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没有了哈，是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多多支持来自啊这个槟城唱片红星黄嘉文，是一个掌声，两个星星一起鼓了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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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